吃肉，甲我什么关系？阮兜有肉，互你食，敢无肉？我都互你吃倒。但我讲世界的，为什么你非敌我不可呢？我讲，因为你就已经捉找着我啊，什么人来找着你呢？是你来找我的呢。我来知你住伫咧遐，你到底是要走还是不走？我啊，你唔走，对我造成足大困扰，你知影？我啊。